国道发生游览车火烧车意外，一辆载着台南后甲国中师生的游览车要前往桃园参加足球比赛，途中驾驶觉得车辆异常，就立刻停在外侧路肩带缘，随即车辆就起火燃烧，车上32名师生惊慌逃下车，站在国道边上待援，还好都没有受伤。游览车上闻到烧焦味，学生家长老师拎着行李冲下车，站在国道上手足无措。游览车车尾不断冒出白烟，烟雾弥漫遮住了驾驶人视线。中午12点左右，国道3号北向179.8公里发生游览车火烧车意外。消防车、警车都到了，因为逃得匆忙，学生直接蹲在国道边边整理身边物品，一个一个行李就这样排成长排。台南后甲国中师生搭车前往桃园参加足球比赛，驾驶觉得不对劲，赶紧把车停在路肩，没多久车就烧起来。车上32名师生家长惊慌逃下车，火势扑灭后，整台车的内装烧到面目全非，车窗也被击破。据了解，游览车车龄8年，下次检验日为今年7月，仅剩1个多月，驾驶审验正常。事后学生搭接驳车继续他们的行程，还好比赛没有耽误。开始以为是那个行动电源那个烧起来，就后来才发现是那个他的坐垫底下烧起来，然后后来发现车子外面在冒烟。起火原因警消也着手调查，只是北上参赛却在国道经历火烧车惊魂，恐怕让学生们印象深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